妈咪，你能不能把滑行职业设出来？孩儿妹想和爹妈一起庆祝。2023年1月13日 ，PP 发布了一组让有些人得去厕所哭泣的图片。经过 PP 以前的视频对比 ，PP 所在的地方是在华欣的自家公寓。อะไรอะไรทำท่าอะไรดูเฮ้ยกูถ่ายวิดีโอมึงจะนิ่งทำไมเนี่ยดูดูสวยแล้วอะไร This one we should stay here for a bit longer yeah this is good idea okay然后1月13日当晚 ,PP 就发了这个。所以你2023年的 E3 发华星的照片干嘛林一凯。而在去年今日也是1月13日 ,BK 在普吉发了一组照片配文在回忆中旅行。这个当时也是震惊大家的糖点不知道的小伙伴记得去补课。然后 PP 的评论区是这样的。PP 的闺蜜刚发的评论和 BK 好兄弟怒发的评论有异曲同工之妙哦。而温老师给 PP 的评论是这样的。我怀疑温老师知道点什么但是他一个人开车走了。所以爹地妈咪你们能出来告诉我们一声华星之夜是有多火热吗我难怪不出来。能出来告诉你的夜晚，它还能叫火热的夜晚吗？